所谓疾病的切割，就是一个正常的思考逻辑，我们把它切割成很多片段来思考，那就是一个切割。疾病为什么切割呢？要按吗？好，人体的结构本是一组浩瀚无边的流畅力学，形态上是又优雅又美丽的整体组合。在医学领域，疾病的论治逻辑中，被人为地切割成一块一块。这种切割是为方便学生的学习及管理。这份是现代教育的名词学科。同样，原本吸引流水融会贯通的疾病治疗概念，也被分成了一个单独的课程单元。学生们被困在一种根深蒂固而又安于现状的教育环境中，以非常随机、毫无根据的方式，人为地将原本相关联的课程进行了划分，限制了学生的学生的理解，让学生对世界万物运行规律的理解产生了偏差。这里我稍微插一个片段。我们身体有五脏六腑，五脏肝心脾肺肾。你们认为每一个脏腑它是单独运作还是联合在运作？那联合在运作，肝脏有问题，单纯的论肝，对吗？因为它整个的运作系统，譬如说肝在我们人体的腹腔的中间偏右侧，肝有问题的，那右侧有问题，左侧有没有问题？右侧有问题，中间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整体来论的话，那你肝有问题，论肝这种病永远治疗不好。另外一个大家非常熟悉的糖尿病，糖尿病说血糖过高，是因为胰脏的胰岛素分泌不足或相对不足，所以血糖偏高，对吗？是错的离谱。为什么错的离谱？胰脏只是随机的控管你血液中的血糖高或低。如果你太高，它的能力所及分泌一些来稳定你的血糖。这个控制血糖的单位不是胰脏，是肝脏。为什么？因为所吃的东西都要在肝脏里面机转，形成肝糖，储存在肝脏。那如果肝脏仓库满了呢？它会再将这些肝糖再次机转为脂肪，储存在全身骨骼肌。那全身的骨骼肌有多少？知道吗？全身摸得到的肌肉都属于骨骼肌。那你这些糖分储存在骨骼肌，那骨骼肌的形态就比较柔软、弹性了。那如果万一骨骼肌的仓库又满了啦，肝脏要将这些糖分机转代谢离开人体，就不会血糖高。那现在医学把它推论在胰脏，它就切割，再告诉你们疾病是这样，那会不会好？一辈子要服药，但是有一个好处。因为你服药心里安定了，但是后面的后续效果呢？视网膜、视神经、末梢神经病变随之而来，肾脏坏掉。所以这个是一个没有将整体论整个的运作思考在一起。五脏六腑既然是联合在运作，那等于说要论疾病，要五脏六腑人体的前后上下左右一起组合起来论病在哪里。所以我们在看这个小老伟说病例的时候，从他走路的形态就可以推论他主病在哪。不是医学切割开又告诉我们说小脑问题，它其实的问题是在肚子这里的肠系带反复收缩，所以脚退化、手退化。小脑没有不一定有退化，但你用从仪器检查、抽血检查确诊为小脑萎缩，为什么？因为这里中间收缩，血液要供给末端的量会够还是不够？不够，有时候不够还会稀释掉，有时候不够的血液还会粘稠掉。所以他抽血检查不是从腹腔抽血，从手脚抽血。那抽血是片段的采样取证。所以论对了没有？如果对，难道现在医学可以发挥？现在科学可以设计人造卫星，几年以后到另外一个星球，人体的结构那么复杂，没有办法设计一套药物来控管
偏高的血糖吗？那表示设计的逻辑错误。我们课程的内容被分成了一课课独立的章节，各章节之间的连贯性被完全切断了。这个奇怪，这里有一个很好玩的游戏，比如说眼睛退化，那眼睛退化，你们要去看哪一科？看眼科。看眼科会好吗？告诉你，一辈子不会好，而且会越来越恶化。那如果你眼睛退化了，看哪一科？看动态的软组织这一科。你从眼睛的结构就可以计算推论它哪里的软组织筋膜劳损连接到眼睛，那可以推论出来啊。所以我们在教学的过程中，有时候会叫有戴眼镜的同学，你们学习用你们脚趾走路。什么叫脚趾走路？脚掌贴在地下，不要离地，用脚趾弯曲，这样可不可以带动身体走路？没有戴眼镜的同学很好走，有戴眼镜的同学绝对走不了。因为有戴眼镜的同学，脚趾头的筋劳损退化。那你可能会反问哦，小孩子生下来就戴眼镜啊，那小孩子又没有劳损，怎么会退化？有，小孩子在母体里面就退化，因为医学没有告诉母体，你怀孕的时候什么不能吃，含锌的食物吃了以后收缩，那收缩小 baby 成长过程住在哪里？住在子宫体。子宫体在哪里？在下部。那你吃错东西，吃含锌的食物，是不是长期在中间收缩？那中间只要一收缩，心脏的血液要供给到子宫体的通道有没有阻塞？那阻塞子宫体里面的血液供氧量会够吗？所以小 baby 在母体里面的这些劳损，医学都没有告诉我们真相。但是有一个好处，医院的业绩会蒸蒸日上。我们用气喘、咳嗽来解释为什么说切割。说气喘是支气管收缩，使得呼吸道缩小，导致气喘病的发作。咳嗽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动作，通过咳嗽反射能有效地清除呼吸道内的内分泌物与异物。但是用动态软组织学来解收咳嗽与气喘，观念却是如下。我用身体的形态来讲解。我立正的时候站立了，站立到底是脚在站立，还是头也在站立，还是手也在站立？当我们站立疲劳的时候会移动，这个就是一个力学的连接。等于说我们站立的时候有两种力学，一个垂直往联动，由上往下联动力学。那这样站立久了以后，哪里会最先疲劳？有没有去想到这件事情？脚掌最容易疲劳，脚掌在最下方，疲累到一个阶段，我们开始在动了。这个晃动，或者我们走路脚下地的刹那，脚有没有一个震荡系数？那个震荡系数是脚吸收，还是由下一直震荡往最上面吸收？所以脚走路下地的震荡，它的震荡系数在脑部吸收。当我们反复的脑部出现问题，有没有考虑到脚？所以站立的时候，垂直力量下压，脚劳损，但脚它不会抗议。为什么不会抗议？因为脚掌有26块骨头，你所有的重量，我100公斤左右分担，一只脚分担50公斤，那到脚掌呢？脚掌有26块骨头，一块骨头分担2公斤，所以它分担的力量很少，它不会抗议。但是慢慢的脚会由下往上联动，脚由下往上联动，你讲的骨盆腔、腹腔、胸腔进入到头颅，所有的走路的摆动，头颅震荡。所以我们在咳嗽气喘的时候，是肺部的压力、支气管的压力，那个压力从什么地方？从脚趾、脚掌联动上来。如果这个区块对，那我们可以做试验哦，你在咳嗽的时候，你去检查你脚的筋，你会发觉，尤其我们脚第5根脚趾，你把它连连看，为什么第5根脚趾跟咳嗽气喘有关系呢？因为咳嗽的时候，虽然我们
利用正当原因要将肺部绒毛的废气排除掉，或是会将收缩支气管扩张。那这个是医学做局部的解说。如果用人体整体的结构来论，这个肺部换气、废气排除的困难，跟外面的肋骨有没有关联？有没有想到一件事情？我们吸气要增加肺活量，因为我们血液中动脉血液供给到全身，让全身细胞得到养分以后，剩下的废弃物、乳酸、水分氨基酸要回流到心脏，重新气体交换，一氧二碳、二氧化碳交换在哪里？在肺部。那肺部要大气的氧气进来，在肺部换气，在呼吸的是什么情况？呼吸肺部要扩张，那扩张如果我们这个肋骨绷得很紧，肺部要换气难度如何？所以正常我们在计算人体的时候，你肺活量可以到腹部的时候，我们这个肋骨的活动性要很柔软。吸气的时候，这个肋骨会降低，换气就困难，就会肺部的废气物就要排除，就要咳嗽，要气喘来代谢。那这一个肋骨的扩张为什么没有办法扩张？有没有想到这里的中间收缩，里面长期在收缩，会不会将上面的膈肌拉下？那拉下来，这里就往中间挤压，所以咳嗽、气喘很多疾病，大部分的问题都是从这里收缩。这里为什么会收缩？因为食物从嘴巴进去，经过气管到胃到食道到胃到肠子，这个中间的过程，如果冷缩热胀原理，寒性的食物进去，这里会不会收缩？收缩，膈肌拉下来，肋骨往中间挤压，咳嗽、气喘这个问题就出来了。医学有没有告诉我们这个区块可以形成咳嗽、气喘？那如果已经经常咳嗽、经常气喘，可以不可以用药治疗，还是不用药物可以治疗呢？这里就可以计算人体的动态的结构工程。所以励志的形态在告诉我们人体上下的一种联动的思考。还有手一二手指的，比如说我们站立的时候，当过敏的人知道，站立的时候这个手一定要贴住在大腿外侧，中指要贴在裤缝上。那这个贴在裤缝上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你的姿势要很标准。那在形态学上还有一个意义，手贴在大腿外侧，中指管辖整个外侧，中指整个外侧的系统有问题，腋下不舒服，大腿外侧很紧，还有膝盖外侧很紧，有没有考虑到中指的筋膜收缩影响？那如果中指贴在大腿外侧，一二指影响到前面，整个胸腔前面都归一二指有关系。气管在哪里？气管在这里，肺部在这边。如果会咳嗽、有气喘的，手的右侧不舒服的，手的第一指、第二指的筋膜、指头、指关节、指掌关节、掌根这些，你可以检测出来。你右侧不舒服，这两根手指头一定有问题。那左侧不舒服，左手。所以我们站立的时候，第二指在解说我们胸腔前面所有问题都跟手指有关系。这个就是动态的软组织学。手的大拇指联动到脚的大拇指，手的大拇指怎么联动到脚的大拇指？如果环路看解剖学，你会发觉这个根本不存在。手怎么会联动到脚？再想一个问题：走路的时候，右手要联动左脚。谁通知手右手联动左脚？神经学查完全查不到，软组织学查不到，骨骼学查不到，这个可能还要等待后面的去把它文字化。走路右手左脚怎么联动的？那这个联动影响到哪里？到底是右手的大拇指连接到左脚是第五指还是大拇指？你在临床上反复去拿捏，你会发觉，只要右手的大拇指有问题。右手大拇指有问题，左脚的大拇指一定要先有问题在先，右手大拇指才会出问题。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因为站立的时候，脚的劳损大于手的劳损。你只要站立，脚在劳损，手也跟着劳损。你手不都会劳损吗？一定要劳损。为什么？因为这个手放在肩胛骨外侧，它只是放在外侧，那谁来控制它？肌肉拉住。
你只要手放下来，这个重力就可以把肌肉拉住，肌肉就会疲劳。如果再加上地心引力呢，两者疲劳加起来很麻烦。所以这个劳损跟脚的劳损组合起来，会形成什么样呢？右手联动到左脚，这个联动的过程中，如果这样画一条线，左手画一条线到右脚，右手画一条线到左脚，交叉刚好在这里。那手脚的筋膜劳损呢，跟肚子有没有关系？手脚的筋膜劳损呢，跟肺部有没有关系？因为肚子只要收缩，膈肌拉下来，肺部心脏压力就形成。所有的心肺功能有问题，有没有考虑到这个手的筋膜连接下来？手的劳损跟脚的劳损，真的人只要你心脏问题，你可以闭着眼睛检查你的手第五指，手的第五指一定骨关节很硬，筋膜很紧。那肺部有问题呢，手的大拇指一定有问题。这个谁规范的呢？这个中医有另一块系统来规范这个。但是我们拿到人体的疾病学来探讨，我们发觉所有的经常咳嗽的人，所有经常气喘的人，手的大拇指、骨关节、指掌关节、掌根、筋膜都很紧。那手的大拇指如果有问题呢，我们说推人脚线有问题，因为脚经常站立，经常走路，有时候坐着的时候。我坐着，我脚不走路，脚会劳损吗？一样在劳损。为什么坐着脚会劳损？因为坐着的时候，这两块坐骨被身体重量挤压在下面，那坐骨又是腿部的后面支撑力道，所以只要坐着坐骨劳损，它就会联动到脚，一直在筋膜在收缩。所以人体的动态软组织学就是在一直计算。站立的时候哪里会受伤？坐的时候哪里会受伤？吃东西的时候哪里会受伤？当一个患者进来以后，他还没有讲话，你就要计算他哪里受伤。怎么计算？因为脸的形态会告诉我们疾病的方向，脸的形态会告诉我们手哪里受伤，脚哪里受伤，这个是一个联动工程。